我想问一下航哥，您当年追乐乐的时候是怎么表白的？我没有，我就写了一封信，然后他就觉得我字写的特别好，然后他就给他妈看，他妈看，嗯，这可以。对，所以这儿连妈妈都喜欢，字如其人。那当晚应该追过很多女生，应该是怎么表白的？哦，经常讲三个字。You are beautiful 呀，哎呦，对呀，你是对这个女生爱听，你在我心中是最美的呀。但是你要表达你对她有意思的时候，你应该是怎么表达？这个世界上有这么多的女孩，但是你是最让我那个爱的那个人，是这样的。好，你结巴什么呀？你有点心虚，怎么会这样？当然我肯定说，下一个综艺节目给我价钱谈高一点啊。怎么会这样？平常讲这个表达爱意的时候，会讲最简单的三个英文，就是 I love you。爱老虎油，你看英语老师吗？但是我是想说，其实因为女孩子都很爱浪漫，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可以把这句话讲得有诗意一点。我们听听老师的。I love three things: the song, the moon, and you. The song for the day, the moon for the night, and you.Forever. 老师，你说那么长，那女孩会烦的。现在女孩肯定是这样的。你说那么久，你到底说什么呢？你快说。说什么？拿包来，拿包来，给你个包子。你要什么馅的包子？你要什么馅的？包治百病。不像我刚才讲的那个。没错，其实它本身很简单。大张，我还记得吗？你可以翻一下吗？我 love three things. 我知道三件事情。阳光、月亮还有你、yes. 然后呢太阳是给白天的、哎、那个月亮是给晚上的、哎、你是给永远的是吧、forever、啊、英语小能手啊我在课上怎么给他们体现这种让他们感受到自己母语的魅力就是你在翻译这句话的时候你可以翻得这样简单一点、嗯、你也可以翻得能够体现出中文的那种语言的博大精深的感觉、哦、我们听听老师的、哦、那同样这句话比如说这句话 我自己是跟学生这样翻的、嗯嗯、就是浮世万千挚爱有三，喷薄朝阳，浩婉皎月，不及如耳，沧海桑田。哇哦！您说完这一段，有意境。教室里还有人吗？都已经走了。教室里的同学都跑出去跟别人表白了。厉害了，我。